为了让民众保有运动的好习惯，县府教育处结合体育会办理运动巡回列车的活动，日前也在水里乡举办，并邀请到许多婆婆妈妈到场共襄盛举，希望透过活动的办理，让民众藉由运动来保持身体健康。右边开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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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运动爱台湾来到水里地区，那我们今年度规划了6个站，那今天水里地区永南宫是第4个站，那我们最主要就是让我们所有的民众都能够透过教育部体育署运动爱台湾这一系列活动，也让民众能够养成规律运动。往年我们都会定点在体育场，那今年度我们透过公庙结合，让民众能够走到户外，透过户外我们的教学还有展演，练习更多的项目，然后从而培养他们的运动兴趣。县议员陈淑慧也到场共襄盛举，陈淑慧议员也表示，要活就要动，相当感谢县府以及体育会的用心，也希望就有这样的方式，能够让大家一起来运动。3、4，很好。每个人都要有一个运动的概念，尤其今天邀请到我们南光村妈妈教室这些姐妹们在台上表演简单的有氧舞蹈，看出来在音乐的熏陶当下，还有他们平常早上晨操的运动当下所学习的这个舞蹈呢，也都跳得非常的好。所以呢，很多人在讲，爱运动的小孩不会变坏。淑慧在这里鼓励所有的姐妹来跳舞、来晨操、来跳有氧舞蹈的女人不会变老。在活动中也邀请专业的老师来教导现场民众跳舞。主办单位也表示，希望透过活动的办理，除了宣导运动的好处以外，也希望大家都能够保有运动的好习惯。记者邱平义水里采访报道。